中医呢最难的是什么？就是很多症状很雷同。那因为我们是按照辩证来论治嘛，所以如果没有看到病人的时候，会有误差，因为病人陈述的不见得是你想要的。有的时候病人讲的跟我根本听不懂他在讲什么，我自己去摸脉，把它查出来啊。好，常常会有这种现象，所以最好是临症面对面看，好，尽量不要遥控的看。好，待会我们继续下堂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我们下堂课继续开始讲这一条。好，休息一下。这个久咳数岁，好几年了，咳了好几年了，脉弱者可治，因为你是一个久病。久病的人，不单单是咳了好几年，任何病，久病呢，脉弱就是脉症是合道的嘛，因为你病了很久了，你人应该是虚弱的，那脉是弱的，这个脉症合，这种都是可以治疗的。如果是时大数者，反过来，你病了那么久，结果脉突然变得很实、很大、很数，这种都是死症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因为阳浮上来了。好，阳呢要潜在阴里面，所以正常人呢，阳在这边，阴在周围，好，把它包住。但是呢，久病了以后，阳浮上来了，等于是，好，阴阳呢，好，是分隔，好的一个状态之下，哎，分开来的话，就是死症。好，那虚者呢？这种久咳的病人，咳了很久的虚者，就头昏得很严重。好，因为这个人呢，本来就有支隐在胸中鼓也，所以任何人只要久咳、久病，他没有好，头会有昏眩的话，都代表有支隐。好，那支隐我们就要看他的支隐在哪个位置上，我们决定开什么处方。那你说老师的这个隐病。我们现在一直在讲这隐病，老师一看，你看好隐病，我们分了张仲景分了很多条辨，把它归纳起来，包括支隐啊、悬隐啊、还有流隐啊，什么样子？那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就是如果我们身上有积，这个积呢，不单单是诸肌大法里面的肿瘤肿块，当你有水累积在里面的时候，一点点还没有作乱的时候，你就把它治好，那以后当然就没有问题了。好。所以说，比如说你有时候吃啊，我吃了太阳温病，我吃了葛根汤，一吃了葛根汤以后，汗发一点点出来，就大便下痢了好几天。这个葛根汤本身并不是这个攻坚的药，就为什么下痢，就是你的饮排出来了。所以你如果吃了汤剂以后有不同的反应出来，就是你本来就有饮在身体里面啊，这个滋饮。所以说，最健康的人呢。是吃东西是细嚼慢咽的，哦，那喝水是慢慢喝的。像我们跑出去吃东西很快，速度很快，哦，然后以后大家去张台就知道了哈，哦，所以我就很讨厌蜈蚣穿鞋，因为我速度太快了。大家还在穿鞋，我已经结束了。好，这个那常常你吃东西吃太快，或者是喝水喝太快，都容易有瘾在身上，啊，瘾在身上。那瘾在身上最主要都在胸肋这一带，啊，在胸肋这一带。好，那葛根汤下去或麻黄汤下去怎么样？你因为一发表上面你好像那个我们那个针那个吸管，那你放在水里面按到这边拉上来的时候，这个吸管水就在这个地方。当你毛孔一打开的时候，水就往外跑，所以瘾就会排出来。所以我们常常会喝你说小柴胡汤啊，或者是葛根汤啊、麻黄汤，你常常会有排一些。咱们老师傅怎么下痢那么严重？就是瘾排出来，好，瘾排出来。那你排的下痢越多，越黑，越水越多越好啊，就是颜色越黑就代表越久了啊，久病。再过来呢，咳逆已袭不得卧，小青龙汤主之。小青龙汤主症很多，这个有咳逆已袭出现的时候，一定是病人有表寒里寒。如果没有表寒，没有里寒，它就是咳逆已袭不得卧的话，是食枣汤症。好，所以说大家绝对不会弄错，不要紧张啊！老师怎么搞都很容易，症状都很雷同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需要我们为什么说我们要亲诊。我临床看病人的时候，哈，都不会失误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就在我面前了。好，我一看，我可以马上分出来到底是小青龙汤还是食枣汤。所以小青你会用到小青龙，一定是有表症，还有里症，同时有表寒里寒。光是那个
咳嗽不能乙息的话，你不能光靠这个症状来判定用小青龙，搞不好就是湿扰疮症。好。